2024年11月21号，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，哇，剩7天呢，距离官服剩7天而已。剩7天。你要看看啊？好。等一下给你们送礼物啊。礼物好了没呀？什么礼物好了没？什么意思？妈妈给我小苹果。那个是什么？妈妈给我。妹妹，你有推哥哥吗？不可以推哥哥哦。有啊。那个是好低的。这是什么？是牛奶糖。不是，说什么？感谢您一直以来游玩，因为有大家的支持，口袋森友会迎来7周年，内心满怀感谢。我们将赠送礼物给各位。什么礼物？我们要去这个领取这个地方。OK， 7周年的礼物在哪里呢？这是什么？陶俑，又要捡陶俑了。在这里拿礼物，领取。哇，一个7周年的蛋糕哎，好酷哦！全部领取。妈咪，那个是什么？啊，什么？这个。幸运陶俑签特大奖，奖品是迷你陶俑。试着手做各种物品吧。领到50个女王陶俑哎，超酷的。好，要去哪里捡陶俑？这里应该捡不到。陶俑嘞，又有礼盒了。我昨天才刚把礼盒全部送完。有。好，我们先去微风广场出发，去捡陶俑喽。看谁？等等。看谁呀？好耶，老鼠对，好，走，我们去捡陶俑了。一个，顺便摇一下水果。这是樱桃，美味樱桃，拿到一个美味樱桃。还有一个，看到一个穿僵尸服的小女生。谁拿太多了？王晨宇吗？好哦，要一起分享玩具哦。橘子，对，这是橘子，没错。是橘子，我在一起。来，我们来看看这是谁？小婷哎，我想跟她照相。我想跟小婷照相哎，摆一个好的位置，啾。好，这里看一下哦，看前面。我的耳朵会挡到小婷哎，退后一点。好，这个位置应该可以。要摆什么姿势呢？可是小婷不看我哎。有没有什么姿势？有没有什么姿势可以好像我在拍她肩膀一样？这个试试看。嗨，小婷。
嗨，小婷。干嘛然呀？后小猪猪呢？小猪猪要摆什么姿势呢？我们的肉肉要摆什么姿势？肉肉摆这个姿势。不行，整个脸被挡住了。肉肉摆这个姿势。肉肉排队排在后面，我们好像在排队一样。我们跟小婷姐姐排队。好，拍摄。嘿嘿嘿嘿，可是肉肉的脸被挡住了，我再来想个办法。小布丁，你怎么啦？有什么？看看，这个呢？这个姿势还是会被耳朵挡到，可是这个姿势好像不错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姿势。这个火车头，小婷姐姐当火车头，好像快要睡着的样子。什么东西？你又捡垃圾给我，我是垃圾车吗？好，拍摄。储存。好的，拍好了 ，OK。跟小婷姐姐拜拜，小婷姐姐拜拜。好，那我们这里还有陶俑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女王陶俑，摇摇树看有没有钱。哇，摇第一棵树就有钱掉下来了耶，超厉害的。好，这里没有陶俑了吗？没有了哈，没有了。那我们，哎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哈哈哈。你玩陶我。那个很容易被藏起来看不见。好了，没有了，那我们再去别的地方看看，看这里有没有海风沙滩。这是约翰，这是约翰。刚刚看了约翰。约翰，好，来看看这里有没有陶俑，绕一圈。有哎，顺便捡一下海星。远人，哇，口袋满了，装不下了。我们来卖一些鱼吧，太多鱼了。好，我要去跟远人说话。今天是特别的日子，是什么特别的日子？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，什么意思？总是很努力的管理露营场，所以说今天是我那个管理露营场的纪念日吗？不然是什么？是什么日子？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？我来看一下。等一下哦，我们先，你要等着送礼物，对不对？好，好啊，要尿尿，快去尿。气球。好，你先捡气球，先按气球。陈海璇，按气球。陈敏璇都负责射气球跟送礼物，对不对？好，送礼物。还有谁要送礼物？你要送谁礼物？陈敏璇想送谁礼物？这个吗？这个亚星。杨妹妹，她的名字叫亚星。她还要珊瑚。OK， 她还有海星。OK， 好，还有谁要送礼物？小叶要送礼物吗？剩下老鼠贝拉，还有猴子远人，然后还有布鲁斯，你要送谁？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这个贝拉，好 ，OK。老鼠。
小老鼠贝拉。OK， 还有一个。OK， 好，换妹妹。布丁也要。布丁不是乱按。这里苹果，送远人苹果。OK， 哇，海星。OK， 樱桃跟苹果。哇，远人想吃水果。OK， 好棒哦！光光要送吗？还有布露斯啊，你的手借一下吧。来，好，还有布露斯哎，你要送吗？好，那你过来啊。布露斯，他要这个是什么？独角仙。OK。哦，他还要橘子跟樱桃。橘子跟樱桃。桃子耶。OK。好，还有海星。OK。对，按 OK。好 ，OK， 谢谢 ，Give me five。耶，小朋友好棒。好，你们去玩你们的车车。我来继续捡一下桃蛹，我就关掉了。桃蛹？你看看还有没有桃蛹？这个树上有哎。再捡一些桃蛹，我就关掉了啊。这里有一个是招财猫，它也叫玛丽。招财猫玛丽你好。玛丽干嘛？玛丽招财猫。我是玛丽，她也是玛丽。钓个鱼吧。小鱼吗？哇，钓到鲷鱼。小鱼耶。小的鲷鱼。这里还有一个桃蛹，这好小啊，这鱼好小哦。这是什么鱼？绿色的气球鱼，居然有气球鱼。气球哎。气球鱼。不可以推人哦，你们要注意安全哦。这是竹荚鱼，我在看着你们哦，不要推来推去哦。这也是鲷鱼。鲷鱼。对，哎，没有东西了，不用再挥了。那我们来收礼物吧，看看有没有朋友需要帮忙。陈敏璇会帮忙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，哎，这里，吉米。对，好，再来看看还有谁需要帮忙。妮妮。好，再来，还有这个文文，哎，你不要乱滑。好，还有这里，布丁诺诺哟。哦，这边，小豆芽，哎呀，你把它划掉了。小豆芽，小咪咕。小豆芽，小咪咕姐姐，小豆芽阿姨，奶香5岁，5岁阿姨，还有这个小喵阿姨。你说小喵阿姨啊？你按错了，陈敏璇按错了，要按那个铲子，对。然后这里，西西阿姨。你说谢谢阿姨。谢谢阿姨。好，鸡蛋糕。好，哎呦，多按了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乱按。没有了。好，那我们来收礼物，来，陈敏璇来帮我接收礼物吧。这边。
来看第一个是谁呀？谁送的礼物？亮亮送的礼物，谢谢，收到一个亮亮送来的海军蓝礼物，来按一下这个黄色的地方。哇，对，好，再来。老皮好朋友收到一个棕色礼品，哇，谢谢，荔枝对不对？好，我看我有什么东西可以回他。我又多一个这个，好，送他，其他的我都没有。昨天我把礼物都送完了。拿起来，不要这样用推的，会有点吵。这个是什么？那是柠檬。对。哇，没办法送，好吧，抱歉哦。苏菲阿姨。哇，你说苏菲阿姨？苏阿姨。好像有妈咪。啊？有妈咪。真的吗？不是我啦。葡萄味。对，有葡萄耶。再来这个是 Vivi 阿姨，你说 Vivi 阿姨 ？Vivi。Vivi。对 ，Vivi 阿姨。葡萄。对。又是葡萄。谢谢大家的礼物。还有什么？我看看啊。还有鱼。哪里有鱼？没有鱼耶。什么鱼？这个要请朋友帮忙，大家帮忙，我要去挖矿。大家帮忙，拜托。再多一点，拜托，帮忙，我要去挖矿。什么啊？去挖矿啊？对呀，去挖矿。干嘛？还有呢，就是像刚刚大家需要我们帮他们按小铲子一样，我也需要别人帮忙。好了，那我们再看看哪里还有陶俑。这里没有了，再去有昆虫的，这是什么？晴空岛不是晴光岛，晴空岛，我们去晴空岛看一下。晴空岛这个样子是谁呀？这是那个啊，车业 OK 车业的3个老板。这里有，摇一下树，陶俑掉下来。你在拿什么啊，小叶？我有在看你哦，你不要以为我没在看你哦，我有在看着你哦。你在拿什么？好哦。我在看小叶，结果被独角仙跑掉了。这是亚星啊，他在做运动。怎么了？谁在啊哈？借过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小苹果在这里，小布丁跟哥哥在玩。好啦，应该没有他。这边还有。我要休息了，不能再玩了。好。有了，我看到他有在那个。谁呀？不知道，不认识。我闻到臭了，是谁？是不是你呀？小布丁，你一走过来有臭的味道了，你大便了。好了，不玩了。最后一个，对 ，OK， 晚一点再来玩。这是什么？陶俑啊？这是要做什么的？一个大的陶俑。大象。布丁，太远了，回来。好可爱哦！好可爱哦！妹妹，你来看。布丁，你来看，好可爱哟！这个要换，太可爱了。他在跳舞哎，你过来看，快点，好可爱！一个陶俑女王在跳舞哎，
我们来做它吧，我们来制作它。耶，一个陶俑女王在跳舞。我们是不是应该把它摆在我们的那个？好，那我等一下晚一点再来。好可爱哦！那我来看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也要，这个也要，这个要多少个陶俑？等一下，这个要，天哪，我要一直拼命捡陶俑才可以。那另外这个呢？哇，这个也要摩天轮，哇！还有摩天轮。妈呀，我要拼命捡陶俑！天哪，好可爱哦！哇，这里有全部的陶俑收集耶！天哪！也有。好了，我真的要收起来了，我真的要关掉了，晚一点有空再玩，现在没空了，要去工作了。拜拜，说拜拜，拜拜，待会有空再来。待会有空再来。OK， 拜拜。